好，现在呢不只是这个蓝白绿哦，自己人也都跳出来了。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看阿通师到底该怎么处理呢？他总共指导了173位的硕博士，哇，这个量真的是很大，很像这个工厂哦，就是刚刚讲的。那对于这个在台大国发所非常认真的这些学生们自己写论文，哎，真的是情何以堪。那么现在包含了郑文灿啦、潘孟安、林志坚、高嘉瑜、邱志伟、沈发慧、郭国文都是阿通师好一手带出来的。那柯文哲也说了，这个拖太久了啦，要看小英要怎么样处理。立委罗志镇说，现在阿通师哦，这个陈明通政务官身份有必要考量去留问题。同时，立委许志杰也说，应该要先考虑一下道歉，之后就是辞职。是教授，我先讲啊，就是说第一个可以做的就是。阿通师的那些学生的论文全部去比对了、哦，好、okay ，那现在只有五篇可以让大家抢。那第二个呢？我还讲说，你知道以前我们要我在想说，好像入阁是不是要做安全考核，对不对？嗯，提名也要考核嘛。所以我说说入阁跟好提名立委的、嗯、所有的他的硕博士论文啊，好，都去去比对看看啦。那我也必须要指出哈，是说其实不只是专班那样的量产啦、啊、哈，我还讲说，其实就讲台大就好了，好吗？我不指数了，那些他们在口试，从口试录取、修课、写论文，到最后的硕士论文哈，这些这过程里面有太多的猫腻啦。那因为呢，学校又尊重所谓的校园自主嘛，那这些让他们乱来，尤其比如说在口试的时候，他就问说啊，你们家资本是多少？所以呢，我们军公教的反而是人家比较不想要啊。你知道老师会去抢学生，然后呢，上课的时候呢，中间吃饭前面扣一个半小时，后面扣一个半小时，礼拜六、礼拜天的六小时就剩下三小时啊，就这样子啊。还有呢，还可以讲说，在吃饭的时候，老师跟他讲说，你叫那个同学比较有颜值的过来作陪啊，你知道吗？太过分了。但是我还指更严重是什么呢？不是，我们不要污名化硕专班，因为有些硕专班真的还蛮真的有一些实务的东西，对我们是有帮助。但我现在讲说，还有一些正常班的，甚至博士班里面有政治人物去念啊，他们是怎么过的？我觉得是这样子。但是对阿通师来讲，他是无所谓，当妈干干嘛，因为他已经退休了嘛，顶多只能说以后他不能兼课了。所以我说，至少已经那些过去那些不能让他船过水无痕。好像是说，哦，郑文灿道歉三次以后，然后所有人都特赦了，谁敢搞他后代机了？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阿通师指导了这么多位好173位的硕博士，那么现在只有五位是选择开放电子全文，所以这个比例大概就是2%再多一点。好，请教大千哥，我们可以看到你刚刚也讲了，要来指导硕士博士，当然你要花很多的心思啊、精神啊、时间。哇，他一口气173位。对，我刚刚继续接着我的这个论述哦，就我自己有太这个很多年这样的经验了，所以我大概知道一个教授，如果你要认真指导一个学生，你一年最多最多的量是有上限的。而且譬如说每个学校，像我们学校，你要指导学生，他都是有给你限制的，不是你可以无限收的。就当你比如我记得我们校是五个，就超过五个，你就要报教务处了，然后他就会来查为什么你要超过五个。这是一个比较严谨的这个学术伦理的一个程序嘛。所以我要讲的是说，陈明通是要除了这个郑文灿之外，他是要负起最大责任的人。而且现在显然看起来，陈明通已经是一个那个硕士博士学位的量饭店，就他帮整个民进党在洗学历啊。就整个民进党的人之所以学历可以再拉抬一级，大概要感谢陈明通。陈明通功不可没，那173位硕博士学生，他是吓死人了。就我指导十年，大概都指导不出来173位硕博士学生。那么在这个情况之下，当然他的硕博士学生的品质就值得让大家关注了。那我要强调的一个问题是，我们通常指导完学生他的论文最后要毕业的时候，他会叫我签指导教授要签一张单子。我相信施老师应该知道上面有一格，他会问你这个学生说，你的论文要不要这个公开电子档？一般的学生都是要，因为你希望你的论文被人家引述啊，你希望你的论文被更多的人看见，所以大家都愿意公开电子档。对，你的心血不公开电子档哦，这个就很玄妙了。就是说，当然你说过去早期没有电子档就算了，可是陈明通所指导的学生都是在最近这十年内、都是近期的。这十年内大部分的都是有公开电子档。我自己在
大概快20年前拿到博士学位的时候，我们就公开电子档了。所以其实基本上，在过去这10年，大部分这样的一个模式，那么我所看到的正常的大概都公布了。那你不公布电子档，当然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大家会怀疑说你就是怕太多人看到你的论文嘛。比如说郑文灿就是因为没有公布电子档，所以游志斌累死了。他为了要比对他的论文，你知道他该怎么做吗？对，他要先把它印出来，印出来之后，然后再把它转档，从 PDF 档转成 Word 档，转成 Word 档之后你才能丢进去。可是如果今天他公布了电子档，我只要这个几分钟我就可以 download 下来，我就立刻就丢到了这个论文比对系统头去比对了，马上就比对出来了。是，有没有一翻两瞪眼的事、啊哦？所以这173个很快。对，但是你基本上就是因为这173只有5个，所以现在比如我们想要去比对，我们都很累啊，我们要去把它一个一个找出来说他到底论文放在哪里啊，国图有没有，他自己毕业的学校的图书馆有没有，他先借出来，或者只能在那边印，印完了之后还要自己那边扫描，累死了。所以当然哦，就是说我看到这个陈明通的学生，他的173个只有5个敢公布。论文在电子档上，我当然就会觉得这非常的可疑啊，这完全不符合常理的状态。所以如果今天大家有兴趣，今天我们很多这个辣粉或者各位好朋友，大家闲着没事想要来比对一下的话，其实也并不难的、啊，就用那个这个游志斌的方法，虽然辛苦一点，但大概花个1-2个礼拜，应该可以把它还是可以把它把它比对完。对，是。那但是我相信未来一定会有更多这样的事情。是。那你说林佳龙？林佳龙他要负起一部分的责任，因为他是口试委员，你知道口试委员最后还要签名的、欸，对，所以其实基本上不要说我指导的学生，连我参与口试的学生，我们都会稍微小心一点，因为你的名字是签在那个论文打开来的第一页，就上面是指导教授，下来就口试委员了，通通签在那上面的哦、喔。所以我觉得林佳龙就有可能像永平讲的，第一。他看到了，但是呢，因为交情，因为他跟郑文灿是当年的战友嘛，而且关系非常好，不好说，所以啊，就算了，当作没看到。那么第二种可能是看到了，就是碍于刚才这个施老师讲的，通常，指导教授去找口试委员都找自己的好朋友，因为自己的好朋友才帮助指导教授把学生推过去，顺利过关。对，所以他可能碍于陈明通的面子，也就算了，当作没看到。那第三种呢，就是有可能他很混。就 有一些口试委员是看都没看过的、喔，就你请他当口试委员，他其实从头到尾整本论文都没看过，然后到的时候就随便翻个最后什么结论这一页，然后问个两题，然后就算了。可是他事实上从头到尾都没看过这本论文、喔，所以这有各种可能了、啊。但是我觉得如果要用责任的追究来讲的话，除了郑文灿之外，当然陈明通要负起最大的责任。那至于许志杰讲说这个情况是常态啦，哦，这个其他的学校也有这种状况啦，我不反对其他学校有这种状况。我刚才说过很多县市。议员他们的论文其实都是找自己的朋友啊，或者是各自要有一些前客哦，去跟他们接触，说啊，你想不想去念个学位啊，让你的学位看起来比较好看。这种情况在台湾的地方，这个政治生态都比比皆是。但是问题是，民进党的太严重了，民进党现在已经不是县市议员层级了，你的国安局局长是一个硕士博士论文量贩店的店长，然后。硕士这个硕博士一口气制造了173个、欸，而且这173个有很多现在还位居高位。你说在基层的民意代表，大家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算了。可是问题是你在位居高位，掌握国家公器，然后你享有行政资源，那为凭什么你的硕士博士论文可以用抄袭的呢？我觉得这一点才是大家没有办法接受的。我们来帮大家来科普一下下喽。好，水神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会还原变成了水哦。这个换句话说是完全不残留，也没有任何的污染。一天你就算使用1000000次，也完全都不会刺激皮肤。小朋友、baby、儿童、孕妇完全都可以用。欢迎大家上快点购。